刚才这一幕是2012年发生在印尼的一起真实空难，相比空难本身背后的真相更让人感到震惊。今天我们就来回顾一下这起事故。2012年5月9日下午，在印尼雅加达的哈利姆国际机场，一架俄制客机正准备起飞。这是俄罗斯苏霍伊公司刚推出的商用支线客机，又被称为苏霍伊超级喷气机100。苏霍伊之前都是以军机产品出名，这是他们首次制造民航客机，所以非常急切的想要打开国外市场。在印尼的这次试飞演示是他们横跨6国巡回试飞中的第4个国家，机上的乘客也大都是他们的潜在客户，例如一些印尼航空公司的高管、飞行员及一些负责造势的媒体等等，所以机主对此非常重视。他们除了要负责驾驶飞机外，还要向这些贵宾推销自家的飞机。驾驶舱内除了主副驾驶外，还有一名飞行工程师和一名导航员，空乘则是从印尼的一家航空公司租借的。机长叫亚历山大·亚布隆采夫，是苏霍伊公司的首席试飞员，拥有超过1万小时的飞行经验，没有人比他更熟悉这架飞机。副驾驶为亚历山大·科切特科夫，虽然不如机长资历那么老，但经验也很丰富。下午1点多时，飞机载着45人顺利起飞。大家看到的画面就是当天起飞时的真实画面。上午时，他们刚刚顺利完成了一次飞行演示，现在是第2次，乘客也换了一批。可这时他们谁也想不到，他们的人生只剩下最后20分钟了。根据规划的航线，飞机只进行半个小时的盘旋飞行，航线主要在雅加达南部。飞机平稳后，机长通过广播让大家随意参观，于是一家航空公司的飞行主任就来到驾驶舱观摩。他对这款飞机表现出了极大兴趣。机长一看客户来了，赶快热情地让他坐下，然后开始向他展示飞机的各种性能。这时航程刚刚进行了一半，按照预定计划，他们要准备返航了。飞机也需要从1万英尺下降到6000英尺。雅加达空管准许了这个请求，飞机一边下降一边向右转弯。可机长后来决定再多转一圈，这样乘客就有更多时间了解飞机，购买的意愿也可能会更强。但正是这个决定让他们走上了不归路。机长一边转弯一边向身后的乘客介绍操作界面，您看，我们的界面非常直观，要啥有啥，就算新手也能很快掌握，而且飞机转向时也特别稳，你是不是都感觉不到我在转弯？还有你看我们的地形提示警告系统也很好，你们印尼的山那么多，用我们这个太合适了，这比什么庞巴迪、巴西航空先进多了。可就在这时，近地警报却真的响了起来，驾驶舱里的3人面面相觑，场面一度非常尴尬。他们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机长赶快解释说，估计是数据库有点问题。但紧接着检查起落架的提示也出现了，机长和副驾驶彻底糊涂了。这路线他们上午刚飞过，怎么这次警报突然响了呢？就在他们一脸迷惑时，视频开头的一幕就出现了。直到第2天早上8点半，苏霍伊100的坠机位置才被找到。原来飞机撞上了一座叫萨拉的火山，斜坡上的大片植被都被刮掉，飞机残骸在800米落差的悬崖上到处都是。印尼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负责本次事故的调查。当他们得知飞机的坠毁位置后，非常惊讶，因为萨拉火山并不在这架飞机的航线上，而是在他们航线以南。那这飞机怎么跑到这边来了呢？调查员首先找空管了解情况，他的描述跟我们前面讲的差不多。调查员问他，你不是在监控飞机吗？怎么偏航了也不提醒呢？空管说，我忙不过来呀。这回答听起来很离谱，但其实还真不能怪他，因为他的工作量确实非常大。当时他负责监控的飞机就达到10多架，而他的助手和空管又恰好请假了，所以他其实是一个人在做3个人的工作，这是管制中心的管理问题，而且这也解释不了飞机为什么会偏航。更让调查员惊讶的是，空管的雷达屏幕上一直显示那是一架军机，原来输入的工作人员错误地把这架飞机标记成了苏30战斗机，所以空管误以为那真的是印尼空军的战机。飞机的移动方向也显示，它似乎正向一个军事训练区飞去，军机可以飞的高度通常很自由，所以空管就没有花太多精力去关注它。但询问过空管后，调查员依然不明白他们为什么会偏航。导致飞机偏航的原因一般分为2种，一是飞机的导航系统失效了，还有一种是飞行员出现了严重失误。而随着调查的持续深入，一个又一个令人震惊的真相开始浮出水面。原来这场空难根本不是飞机的问题，而是一场彻彻底底的人祸。在陌生区域飞行前，机主一般要跟地勤进行一次详细的简报，但调查员发现地勤给飞行员的飞行航图上竟然没有把萨拉火山标注上去，航图上也没有画等高线，甚至任何高度数据都没有。更糟糕的是，
当时的气象报告显示，萨拉火山附近出现了很多低云层，导致空中的能见度很差，所以飞行员更加难以发现萨拉火山。但调查员还是很不解，因为作为一架现代化的飞机，上面都会装着近地警报系统，难道他们的警报没有响？这架飞机的地形提示和警报系统是通过卫星定位来追踪飞机航向的，并能随时预测飞机有没有撞地的危险。如果有的话，就会提前发出警报，以给飞行员反应时间。飞行记录仪数据显示，这套系统并没有发生故障，警报声也确实响了。那为何最后还是出事了呢？飞行轨迹显示，飞机在最南边转向时，机长曾把航向设在了333度，这是返回机场的设定，这一步没有问题。转到左边后，机长又输入了174度，因为他想让飞机再盘旋一圈，这也没有问题。问题呢，就出在了下一步。因为转到右边时，要想返回机场，机长必须要再次输入333，但记录仪数据显示他并没有那样做。飞机从那时开始就一路向南，并最终撞上了萨拉火山。那机长为什么没有输入呢？驾驶舱录音给出了答案。录音显示，在整个转弯过程中，机长一边操纵飞机，一边在跟后面的乘客聊天。他展示了这架飞机引擎有多高效，油耗又有多低。结果在需要重新设定转弯的时候，他就因为分心给忘了，于是飞机就开始一路向南飞，而机长对此还一无所知。后来靠近萨拉火山时，飞机发出了警报声，但因为机长一直以为他们正在返回机场，而这条航线他们上午又刚刚飞过，他知道下方都是平地没有高山，所以当警报声响起来时，他就觉得这肯定是地形数据库出了问题，这是误报啊，所以他就直接把警报给关闭了。而外面又到处都是云雾，能见度很差，他根本看不到前方的火山。因为不合格的航行图上也没有标注地形信息，所以副驾驶也没有感觉到危险。当萨拉火山出现在他们眼前时，一切都已经晚了。到此呢，这场空难的真相也彻底搞清楚了，它是有一连串的人为失误造成的。如果有任何一个错误得到了解决，那这场空难或许就不会发生。苏霍伊飞机本身并没有问题，但最后还是因为这场空难遭遇了致命打击。他们原本收到的378架客机订单，最终只有125架得以成功投入使用。苏霍伊民航客机最终以失败告终。这个就是飞机最后起飞前的真实画面，里面的所有人在半个小时后就全部遇难了。现在看起来让人感到唏嘘。而这种离谱的事在印尼其实发生了不止一次。就在这场事故发生的3年后，特里加纳航空267号班机也同样因为地形图问题撞到了山上。再往前还有2012年的香港国泰航空780号班机，他们因为在印尼试水加了被污染的燃油而差点坠毁。这2起空难我也都有讲过，所以这场事故的发生也不能全怪机长一人，印尼方面的管理也负有很大责任。好了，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